酸梅汤。卖水果的。那给我摆上差不多了吧？哎，要啥肉的？要啥酱？番茄胡椒和那个辣的。好。多少钱？2个7块，3个10块。是拿一个番茄的吧？好，都猪肉吗？对。好。再往里放嘛，外边好放酸梅汤。不，顶我这边，哎，对。哪个是番茄的？红色酱，这个中间这个。有点热，先别忌口了，没事。你看不说了吗？你给我整面去。搁这儿拿个面。对。